5月12号，俄罗斯总统弗拉基米尔·普京签署了一条总统令，撤销了俄国防部长绍伊古，将其调往俄罗斯安全委员会任秘书。取代绍伊古的俄罗斯新国防部长是俄罗斯前经济发展部长别洛乌索夫，他是俄罗斯著名的经济学家。今天大兵和各位一起聊一聊这件事儿。根据俄罗斯法律，在俄总统选举之后呢，新任俄罗斯总统会宣誓就职，随后前俄罗斯政府内阁将辞职，由新总统任命内阁。而普京长期执政的情况下，其内阁人选相对稳定，除非是身体原因，否则俄罗斯内阁几乎很少会发生人员变动。而绍伊古作为普京的好友，从2012年起就开始担任俄罗斯国防部长了，在国防部的地位稳如泰山。而这次调动呢，也证明其身体没有大碍，所以很明显，对绍伊古的撤职另有隐情。对于这次调动，俄罗斯官方的解释是，俄罗斯不断膨胀的国防预算需要一位经济学家来负责，而别洛乌索夫将帮助俄罗斯军队对创新更加开放。既然提到了国防预算这个经济问题，大兵就来详细聊一聊。去年11月，俄总统普京签署了俄罗斯2024年国防预算法案，预计2024年支出为 36.6 万亿卢布，约合4150亿美元，预计赤字为 1.595 万亿卢布，约合95亿美元。相较于2023年，俄罗斯在2024年的国防预算暴涨了 70%， 而俄罗斯政府2024年的收入不过才增长了 23%。巨大的财政赤字已经不可避免，未来俄罗斯可能会通过提高税收、上涨油价来弥补这些赤字。这样看来，俄国防部的经济问题真的是挺严重的，调任一位经济学家来搞钱也不无可能。然而事情真的就这么简单吗？要知道，俄罗斯国防预算的上涨可不是绍伊古想让它涨的。如今俄罗斯对乌克兰全境同时发动了进攻，这需要数量庞大的作战人员。根据俄罗斯2024年1月的数据，目前俄罗斯有150万的现役军，也就是所谓的合同兵。为了让这些俄罗斯人心甘情愿地前往异国他乡作战，俄罗斯国防部可谓是煞费苦心。只要你愿意前往乌克兰作战，那么俄罗斯政府每月就会发保底20万卢布的工资。如果在战场上立功了，比如击毁坦克，还会有额外的奖金。凭借超能力，俄罗斯在短期内征召了大量的合同兵，暂时控制住了俄乌战场的主动权。那么代价呢？代价就是俄罗斯政府面临着巨大的财政赤字，而且是长期性的。就算俄乌战争结束，如此之多的俄罗斯合同兵也不可能一次性退伍。接下来的几年甚至10几年，俄罗斯都将被绑在这架马车上。所以俄罗斯国防预算问题不是那么简单就能解决的。就算新任国防部长有通天之能，除非直接无视通货膨胀印钱，否则很难起到立竿见影的效果。而绍伊古长期执掌国防部，对各个将领官员熟悉，在俄军中有一定声望。为了一个不知道能不能解决的经济问题，犯了临阵换将的军中大忌，这显然事情没有那么简单。这里大兵不反对俄罗斯国防部的说法，因为财政赤字确实是事实。大兵接下来再为各位讲几个关于绍伊古的小故事，至于他们和这次撤职有没有关系，就要看各位观众如何定夺了。其实绍伊古和普京的私交是非常好的，年过半百的普京每年都会抽出一段时间旅游，而作为普京的好友，绍伊古也常常会出现，陪着普京在俄罗斯的林子里瞎逛，顺便打打下手啥的。凭借这层私交，普京对绍伊古在工作上也比较照顾。2012年，时任俄罗斯国防部的谢尔久科夫被爆出巨额贪腐丑闻，涉嫌以国防部的名义贱卖俄罗斯的国有资产。1周后，谢尔久科夫就被普京解职，接任者就是绍伊古。然而在绍伊古上任后呢，他虽然没有爆出什么贪腐丑闻，但他的下属兼好友伊万诺夫却贪得十分张扬，多次在社交媒体上晒出自己和妻子在豪华游艇的合照。根据福布斯的估计，其净资产为 1.36 亿卢布，约合150万美元。
而在俄国防部内，绍伊古派和瓦格纳派一直是相互看不顺眼。2016年，瓦格纳的创始人之一九明被踢出了国防部，下放到莫斯科南部的图拉州任州长，而接替他副国防部长位置的，就是给绍伊古当了4年副手的伊万诺夫。对于俄罗斯总统普京来说，这段时光想必不太好过。绍伊古和瓦格纳领导人普里格金都是他的旧交，手心手背都是肉呀，没有普京的支持，瓦格纳怎么可能做得那么大？但如今双方掐起来了，普京也没有什么办法。而在俄乌战争中，双方的矛盾已经从阴影里来到了台面上。为了削弱普里格金的实力，俄罗斯国防部数次克扣瓦格纳弹药，导致瓦格纳在2023年的巴赫穆特和乌军陷入到绞肉战，伤亡惨重。2023年5月5号，瓦格纳领导人普里格金对着手机镜头说出了那条千古绝句，怒斥国防部的无能以及对瓦格纳集团的陷害。之后的瓦格纳兵变，普里格金坠机，想必各位都知道了。同时呢，这一切普京也看在眼中。而根据俄联邦调查局的报告，在普里格金死后，伊万诺夫迅速派人前往非洲吞并了资产，价值高达数十亿美元，这也成为了逮捕伊万诺夫的导火索。可以看到，普里格金活着，无论国防部和瓦格纳怎么斗，普京都不会多管，因为这是下属围绕权力的内斗。作为领导者，普京只需要制衡就可以了。而瓦格纳是雇佣军，国防部是自己的军队，让国防部压了瓦格纳一头，也符合俄罗斯政府的利益。但在普里格金死后，情况就变了，瓦格纳被国防部吞并，该收编的收编，该流放的流放，此时变成了国防部一家独大。而作为国防部长期的领导人，绍伊古此时的地位也达到了空前的程度。然而，所谓物极必反，不知道伊万诺夫事件有没有牵扯到绍伊古，但在伊万诺夫事件后，普京立刻去会见了之前被绍伊古一脚踢出国防部的九明。同时，因为瓦格纳叛乱而被贬非洲的前特别行动司令苏罗维金也在近期返回了莫斯科。现在看来就是瓦格纳大头没了，国防部大头也没了，国防部高层基本都在，瓦格纳的高层也开始被重用了。当然，以上这些都是媒体报道的新闻，大兵对此不做任何评论。各位有什么猜测，也欢迎发表在评论区。就此看来，瓦格纳和国防部在一段时间内应该是会消停了。俄罗斯国防部能把大多数精力放在战争上，而不是内斗上了，这对普京来说是一件好事儿。但未来会怎么样，我们无法预测。不如各位先和大兵一起认识一下这位俄罗斯的新的国防部长，由古见今。别洛乌索夫没有军事经验，是一名贸易经济学家。他在1981到2006年期间从事经济分析和预测工作，在2012年到2013年期间担任俄罗斯经济发展部长。有的观众可能会疑惑，没有军事经验怎么了？绍伊古之前也没有军事经验，不也是国防部长吗？大家注意绍伊古他只是缺少军事经验，可不是一点都没有。他在1991年开始就负责俄罗斯的民防系统，手下有2万人的准军事部队，1993年就是少将军衔了。而别洛乌索夫可没有军衔是纯纯的文夫子。虽然不通军事，但别洛乌索夫在政治上也很有建树。他从2020年开始担任第1副总理。根据克里姆林宫的说法，别洛乌索夫对国防经济融入俄罗斯本国经济非常重要。俄罗斯反对派媒体从一位不愿意透露姓名的俄罗斯联邦官员中得知，别洛乌索夫的任务是组织后勤工作流程，确保必要的生产和供应，将经济导向特别军事行动，并且从国防工业中榨取技术和利益最大化。别洛乌索夫的上任意味着俄罗斯国防部对所有财务模式进行大规模审计和重组的开始。别洛乌索夫在俄罗斯联邦政府担任经济部长近10年，最近参与管理各种国内创新和无人机项目。别洛乌索夫在2023年11月会见了普京，讨论了国防工业项目和技术合作，并与普京讨论了俄罗斯国内无人机生产的问题。别洛乌索夫最近还强调了一项国家订单草案，要求在2030年之前生产44亿卢布，约合4800万美元，以及为无人机生产商提供财政支持和培训无人机开发人员和操作员的计划，最大限度地提高俄罗斯国防工业的技术创新和产出，特别是在无人机领域。
如今在俄乌战场上，俄罗斯无人机生产能力已经出现不足了。别洛乌索夫在2023年1月亲自宣布，俄罗斯已经完成了无人机系统项目，该项目提供6960亿卢布，用于在2030年之前每年生产32000架无人机。大兵认为，普京可能打算让别洛乌索夫利用他在文职政府位置上的经验，将联邦经济政策和俄罗斯国防部议程联系在一起，从而在更大和更长期的范围内更充分地动员俄罗斯国防工业，并且将其与国内经济政策相结合，为更全面的经济动员创造条件。这也表明克里姆林宫正在为乌克兰的持久战做准备。对此，各位有什么看法？欢迎发在评论区。本期视频到此结束，我是大兵，我们下期再见。